楼里。咋了？二位，这个楼里的。二位哥在哪儿？这里还有吗？在二楼，二楼。看见二有一个。别怕，别怕。我行。大大大。上去啊！在这里。妈的，哪里？我看到了。两个，后面是两个。一枪头，后面那个蓝衣男，一枪头，那个蓝衣男。加包了。房子里是吧？二层楼。我房子外，我房子对面，我对面。哥，慢点。又有一个。快了，二楼。帮你！你要干嘛？看一枪头，好了。枪头那个倒了吗？倒了，一枪头那个倒了。我在家过来，他从一楼。我找那个 AK。AK 没听到。AK 是不是在这个房子？没弄。厕所，院长。我操！我看到他妈一个头皮。这队友都死了，这狐狸死的吗？对，标点。他在看我头上这个位置。毒死了。毒死了。刚那个762开枪毒死了。他刚才看我，我标一会儿跑了。他在看他队友，他队友可能在四表，他在看四表这个方向，临中前。他对，哇，这输越在打我，在里面。哦，没办法，铁子，这几个逼真的老六啊！下边还有一个。